林济殿为呈现100年前安平渡头的故事背景，特别邀请区长萧泰华、民政局专委赖清竹、议员罗坤虎、李启维、蔡宗豪、民俗专家谢其峰等贵宾做伙清唱歌颂、盘演官员、士绅码头苦力、搬回东宫顶，呈现当时码头工课情景。请大家来领了吼，啊，过遐领钱哈。领钱是伫倒咧？哦，伫遐。伫遐。哦，我这支签哦，会当来买糖啊，要来进来换钱哦，好来好。我这支签哦，会当来买糖啊。哦，来，谢谢。伫高病节当中，上引人注目的就是摆伫咧四家猪仔，而且因为普渡所衍生出来猪仔花，只有伫港仔尾社才有，所以庙方这次也制作了小猪存钱筒，互民众感受当年为普渡一份五营庆情的感觉。我今年吼，就办这个猪仔花，吼，互大家认养。啊，这个猪仔花吼，就是今年办的上新的猪仔花吼。恁等于甲存钱存起来，明年7月初9来遮，抓恁的猪仔来遮抬。咱迄个道长吼有用方印哦，爱7月初9较来遮抬哦。民众若想要更加深入了解安平高白节，伫12月15号前，拢会当来到林济殿边活动中心看展。庙方希望透过展览，将这个传承171档的文化完整呈现，互更侪人知影安平的珍贵文化资产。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。